老师，各位同学，大家好。大家知不知道，除了健康中心以外，其他地方也有小帮手在帮忙哦。例如合作社、辅导处，还有体育器材室。今天就让我们一起去看看在体育器材室帮忙的小帮手吧。担任体育器材室小帮手们，在下课的时候都会有小帮手到体育器材室执勤。他们主要的工作是协助老师替有需要借器材的小朋友登记，并拿器材给大家使用。究竟是什么原因愿意让他们这样付出呢？就让小帮手来告诉你吧。你为什么会愿意来这里帮忙呢？我觉得在这边很好玩，可以帮助一些其他学生借东西。因为可以帮助别人借阅很多东西。那在这里工作，你有遇到什么比较有趣或让你印象深刻的事情吗？有啊，像是低年级小朋友需要帮忙啊，然后帮他们抬器材的时候，他们说出很感谢，会说出很感谢的话，让我感到很欣慰啊。听完了小帮手的感想，就来听听老师的说法吧。请问老师，自从有小帮手来帮忙以后，对体育器材是有比较多的帮助吗？有，非常帮助非常的大哦。那吴老师这边要先感谢六年级各班的小帮手来帮忙管理体育器材室啊，他们非常的辛苦。每一节下课呢，十分钟小朋友都可以玩得很高兴，可是呢，他们就要待在体育器材室里面来帮忙，上体育课的小朋友来借器材，尤其是一二年级的小朋友呢，他们在借器材的时候，有时候器材太多，那这些小帮手就要帮他们把器材抬出来，那帮忙低年级的小朋友本来就是六年级的学长学姐该做的事情，那他们在这一年来呢都做得非常非常的好，那让吴老师跟全校的小朋友呢在使用体育器材方面呢都很方便很顺利。那在这边他们即将要毕业了哈，那吴老师恭喜他们毕业，那接下来能够学业能够更顺利。以上是中正小记者陈冠明在体育器材室前所做的采访报道。